没有女人，没有爱情的天雄山，慢慢的有了朝气，有了阳光。家还是想，但钱也得挣，不然怎么维持一个家？青山绿水间流转的是工人们最朴素的思念，萦绕的是工人们最卖力的呐喊，蕴藏的是工人们最直接的欲望。这天，小谢去山里视察工作，看那一旁的弯刀，忍不住好奇上手试试，结果一不小心割到了腿，伤口很深，血流不止。还好小平学过包扎，大伙合力将他送去了医院。医生说，要不是伤口处理得好，小谢的命是保不住了。他住院的那天，大伙坐在一块喝闷酒。这刚升起的太阳又落下，看来这山里是留不住女人。明天开始恢复轮流做饭。小平留在医院陪了小谢一整晚，他们也更明白彼此的心意。可小谢是厅长的女儿，又有学问，小平只是个高中刚毕业的伐木工，